哎呦，我是你的 bartender Chester。最近好像很多人感冒哈，这冷气吹太多都咳嗽了。那我今天就来用枇杷膏来做一杯非常好喝的调酒。Let's get to it。今天这一集呢非常的特别，因为我邀请了一个我最好的朋友，也是最帅的牙医师，来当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please give it up to Dr. Scott. Yeah! What's up, man? How are you? Doing good, man. 好，这个 Scott 呢，大概是我就是认识里面最帅，然后又最细心的一个牙医师。各位观众，如果你喝酒喝太多，然后蛀牙的话呢，就是可以找这个。交给我没有问题。年轻有为的牙医师处理一下。我们现在观众啊，我们85%都是男性。我希望今天经过这一集之后呢，我的女性的族群可以拉到50%以上。你觉得有没有可能？50%以上？我觉得50%以上。我觉得经过我这次的演出，你会从85%的男性，变成95%的男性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今天的主题。今天的主题就是要用枇杷膏来调制一杯好喝的调酒。前一阵子啊，在美国，对不对？就是有那个流感肆虐，就开始有人喝这个枇杷膏，然后就瞬间在美国爆红。然后后来就有人把它拿去做调酒啊，或者是有人拿去做手摇饮料，就是很奇怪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就是在美国最近就是很红啦，对吧？那我们今天就是要来教大家怎么样用这个东西呢调一个很棒的调酒。哎 ，Scott， 那你喜欢这个枇杷膏吗？你觉得味道怎么样？枇杷膏呢？就让我想起小时候啊，小时候感冒的时候，妈妈都会泡一点枇杷膏给我们喝，喝起来凉凉的，就让我想起妈妈。那我们今天就是要用这一个枇杷膏呢，去调制一杯充满童年回忆，还有妈妈的味道的调酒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需要加入1 ounce 的这个川贝枇杷膏。如果有需要业配的话，请联络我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为了搭配这个枇杷膏的一个中药味，琴酒当然是最适合不过啦，所以我们加入2 ounce 的一个琴酒。那为了让这杯酒有一个舒服清爽的一个沉香味，我们加入一点点的triple sec， 或者是你有这个 control 加一点进去，加大概quarter ounce， 大概0.25 ounce。所以现在这个杯子里面只有这个川贝枇杷膏跟琴酒。那你要不要先闻闻看一下里面什么味道？这好像有一点牙医诊所的味道。牙医诊所哦，完蛋完蛋，好没关系，还有机会。那我们当然就加入一点柠檬汁，去稍微中和一下它的那个中药味跟酒味，然后也会减少它的一个刺激的味道。所以我们加入1 ounce 的一个柠檬汁。最后一个原料呢，因为枇杷膏本身非常的浓稠，所以呢我们会加一点点这个绿茶去帮它做一个小小的一个稀释。那同时呢也会让它带出一点点淡淡的一个绿茶香味。所以我们这边加入大概1 ounce 的一个绿茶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加入冰块去摇荡啦。可是呢，因为在摇荡之前，如果你不先稍微搅拌一下的话呢，那个我们这个枇杷膏就会粘在这个底部。所以呢，先用汤匙先把它搅拌开。搅拌开之后呢，我们再去摇。千万不要在你的客人面前做这件事情。接下来呢，就是加入冰块来做一个简单的摇荡。Let's do it。手有点酸，胶棒，交给我。牙医师也是可以来调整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会建议呢，你找一个具有比较日式啊，或者是中式一点的这个杯子，然后来放我们这个枇杷膏。毕竟这是一个非常东方的一个文化嘛，对不对？这边呢，我有一个从日本带回来的一个非常美丽的一个杯子，那我们就把它放在这个里面。装饰的部分呢，我会用一个凤梨干啊，然后放在我们的杯子上面。但是如果你有凤梨干的话，记得找一个小小的火炬，稍微烧一下，就会有一个很棒的一个香味。如果呢你目前还没有一个像这样子的火炬的话呢，我可以推荐你去看看这个 Old Grill。Old Grill 其实这还蛮不错的，蛮不错的。你看像这样子喷 ，pretty good。这样子你就完成了独一无二的枇杷膏调酒。Cheers。
这杯调酒终于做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就来请 Scott 来帮我们来品尝一下这杯调酒。来，请。看到它之前，你就会先闻到这个浓浓的凤梨的味道，搭起来这个枇杷膏的味道是蛮配的。好，那你觉得一开始先喝到第一个味道是什么？首先就是一个浓厚的那个枇杷膏的味道，枇杷膏的味道的确，因为我们加了很多枇杷膏，枇杷膏其实味道非常的重。那中间后面你大概有什么感觉？搭配上琴酒进来的时候，那个绿茶淡淡的味道，淡淡的味道，突然就有综合一下枇杷膏那个浓厚的感觉。好，我也来尝尝看。的确，我觉得尾韵的话会再有点凉凉的感觉，你知道吃完那个枇杷膏会有那个喉咙会凉凉的感觉。我觉得琴酒跟这个中药其实搭配的非常好。你觉得这个凤梨烧过之后有什么感觉？我觉得烧过的凤梨其实闻起来的味道就跟喝起来的味道突然大，虽然感觉是完全不同的东西，但是喝起来的感觉非常的大，非常的大，蛮特别的。好，所以大家记得来记得烤一下这个凤梨，差非常的多。那结论一下，你觉得这杯调酒给你的感觉是什么？当初一开始，喝到枇杷膏就想到自己妈妈的味道。但是搭配上这个琴酒，有点注入一点年轻的感觉，就让我想到了年轻妈妈的味道。有趣的见解。如果你喜欢枇杷膏的话，你一定会很喜欢这杯酒。记得赶快推荐给你身旁喜欢枇杷膏的朋友，或者喜欢年轻妈妈的滋味。不，今天大概就这样子。如果呢你的喝酒喝太多牙齿有问题，欢迎来找我们的好朋友 Scott， 他一定可以好好帮助你。他英文也很好，所以就算你朋友不讲中文也没有问题的。好啦，这是台北最帅的牙医师就在这里 ，Scott。如果喜欢今天的内容的话，记得按追踪。然后呢，喜欢更多像我这样特殊的调酒的话呢，也可以到我的 Instagram @republicofchester 里面呢有很多我自创的酒谱，可以去那边看一下。我是你的 Brian de Chester， 我是你的 Family Dentist Scott Ye。Alright， 我们下一次见 ，See ya。所以今天那个业配的价钱要怎么算啊？先喝啦，真的吗？先喝，对，先喝啦。